在高高的树顶上，有一只喜欢唱歌的小百灵鸟，它唱得非常好听，小动物们都喜欢听它唱歌。一天，小百灵又站在高高的树顶上唱歌。突然，从下面传来了一个声音：“上面的鸟，请你不要唱了。”是我唱的不好听吗？为什么不让我唱？我要下去问一问。小百灵往下飞，看到了小麻雀，问：“是你不要我唱歌的吗？”“不是，他也不要你唱歌。”小百灵继续往下飞，看到了小猴，问：“是你不要我唱歌的吗？”“不是。”“啊，不是，是上面的朋友不要你唱。”小百灵继续往下飞，看到了小松鼠，问：“是你不要我唱歌的吗？”“是的，是我要你不要唱的。”小百灵奇怪地问：“为什么呢？”“你飞下去看一看就知道了。”小百灵飞下了树顶下，呀，是一群狗宝宝在睡觉呢。小百灵不唱歌了，轻轻地飞回树顶，安静地等着。他想：“当狗宝宝醒来了，我一定要为他们唱一首最好听的歌。”在高高的树顶上，有一只喜欢唱歌的小百灵鸟，它的歌声非常好听，小动物们都喜欢听它的歌声。一天，小百灵站在高高的树顶上唱歌。突然，从下面传来了一个声音：“救
女强，请你不要唱了。小百灵想，是我唱的不好听吗？为什么不让我唱？我要下去问一问。小百灵往下飞，看见小麻雀问：“是你不要我唱歌的吗？”小麻雀说：“不是，不是，是下面的朋友不要你唱歌的。”小百灵继续往下飞，看见小猴问：“是你不要我唱歌的吗？”小猴说：“不是，不是，是下面的朋友不要你唱歌的。”小百灵再往下飞，看见小松鼠问：“是你不要我唱歌的吗？”小松鼠说：“是的，是的，是我要，是我叫你不要唱歌的。”小百灵奇怪地问：“为什么呢？”小松鼠说：“你飞下去就看看就知道了。”小百灵飞到了树顶底下，呀，是一群狗宝宝在睡觉呢。小百灵不唱歌了。小百灵轻轻地飞回树顶，安静地等着。他想：等狗宝宝醒来了，我一定要为他们唱一首最好听的歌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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